来对抗是一个反面的，这是一直我们必须要随时去自我思考一些事情。我相信社会上大家都是充满热忱，但是我们看到的是冷漠比较多，所以我们在这第一线的工作，我们怎么样让这个热忱表现出来，它还是热忱，而不是表现出冷漠的一面。如果请老板你们是不是给我们一个最热烈的掌声，穿的是像一个裙子，对着日落，好美的画面。
这个翻到这是很经典，从后面经过画得很美，他就过去以后给自己再找一个借口，又走出来再看这小姐的背影，对不对？就走来走去嘛，他说我有一种克制不住的冲动，什么冲动呢？就是想把这小姐推到水里面去，然后站在后面给自己数一、二、三，天哪！这个小姐。咚掉了头，那个头啊从水面上一升起来的时候就笑对了岸边，他一看他笑，他就告诉自己这是我找了好多年的太太，然后他就自己也跳下水啊，就拉着他太太一起上来，两个就一直笑啊，一直笑一直笑，然后六个半以后他们就结婚了，又有三十五岁。现在我想请你开始想这个故事带给你什么联想，或者什么心得、感想？然后呢，如果你是男生的话，你会怎么样？如果你是女生，你会怎么样？我们先静默二十秒，然后先举手讲。现在专心想一想。现在你们可以谈你的感想，谁要第一个跟我分享？谁要第一个分享？好，可以，你现在跟我分享。没有，就是你不要回头，你刚刚认识。感谢，哎呦，太谢谢了！就是想说，要是他把他推下去之后，然后那个女的怎么会想说，这搞新衣的怎么会把我推下去？然后可能就是上来的时候就给他一个很尖的笑容。可以跟他走一辈子。哦，所以你觉得不可思议，对不对？对，为什么他会这样？对不对 ？OK， 谢谢。好，我们谢谢两位。我也会这样想，就是今天怎么那么倒霉，被这个风神经病把我推到水里去，或者站着，我们的头从水面一露出来，不笑，咬牙切齿。还有谁？那个男生有很大的勇气啊，就是像平常啊，就是会想要做一件事，可是呢就会那个犹豫不决，对啊，要就应该活在当下，对，活在当下，想到什么时候去做，这神经，谢谢。他讲的也很有道理，你看每个人的观点，我们都可以采取好部分，就是有时候人生也不要那么严肃嘛，就是我们好玩，好像不下去也不会淹死，我还会救他起来。那个被推的人，虽然也许开始有点不高兴，后来想也是蛮好玩的，笑一笑也没关系，需要明明觉得想笑，又忍住不笑，还要装出很神奇的样子，也许还会遇到一个将来的老公，对不对？还有呢，还有谁？啊，先是你，然后再看他。推下去，想说反正天气那么热嘛，推下去也不错。对啊，对啊。推下来才会对他笑嘛，所以感谢他就是推他下去这样子。实话，对对对。想要跳下去吗？想要下去，然后不敢跳，再推了他一把。很好，谢谢，谢谢雨杰。雨杰遇到事情不朝正向。天气很热，掉水里也可以凉快一些。第二，很可能会游泳。
对不对？如果中间怎么办？没关系，那你就说。OK， 开始说。可能是一种缘分，是一个很好的看法。谢谢主持人。从刚才因为时间的关系，我们还有第二个故事啊。第二个故事，刚才已经分享过的人，有些让别人先获奖，所以你们都有机会。刚才大概有四五位同学讲，可以感觉到最大的收获是什么？最大希望是应该有很多深刻的体验到同样的一个故事，不同的人有不同的理解，不同的观点，不同的看法。那我们要想未来更快乐更成功，我们要包容接纳都是不一样的。刚才我们在楼上跟老师讲，还在讲什么造成未来婚姻啊家庭不幸福，常常把别人变得跟我完全一样，这时候很生活很紧张，压力很大，压力会包容别人。刚才这个故事，我如果继续听你分享，还会有不同的想法。像他会相信这是两个人之间互动的一次安排，一次缘分。好，那我再讲一个故事，好不好？好，这个是一个不是历史的事情，就是东土帝国，是古老的传说。说有一个年轻的男生，他看到一个女孩子很漂亮，就从后面一直跟到一个山坡上，山了以后，这个女孩子一回头一问他说：“你为什么一直跟着我？”这个男孩子说：“我告诉你，因为你是我所见过的最美。”这女孩子就笑了，她在哪里？哇，我姐姐长得比我还要漂亮，她就在你后面。这男孩子一回头，马上就追了，看到好像有涟漪，就追了一下，根本没有人。哇，然后跑回去，一直追，终于追到这小店，一直喘气，根本没有人，你为什么要骗我？这个小姐就跟他讲说：“哎，你不是说我是世界上最漂亮的女？”他说：“对呀、啊，那我为什么说有人比我漂亮，你马上就掉头走掉了呢？”好，我的故事就到这里结束了。已经，现在你也可以安静的想一想，想完了以后，你先要分享你对这个故事的感想，就可以举手，先想一想。
谢谢，你叫林，彩虹，彩虹。
他才会觉得说，如果可能哪个男生真的对他有意思，然后又对他很专一的话，他可能会跟他在一起。哦，他就不会说后面，你后面还有一个更大的。没有，他可能会觉得跟他讲啊，然后他如果那个人他掉好手的话，我就说他不专一啊；啊，如果他没有掉好手的话，我就说他是很专一。那想你觉得你还想要考验一下？可以把自己想象成那个男孩子，当你想要追求的女孩子时，你要坚定一点。你也可以把自己想象成那个女生啊。我觉得有时候他讲的对，不一定要考验。为什么一定要考验那个男孩子？如果你很喜欢那个男孩子，你就说 yes， 对，我好高兴去到你在家，我去哪里？在我们那个年代。邀请女朋友去看电影，女孩子会拒绝三次，他们劝说一定不要去。为什么？因为这样才会不要那么容易被人家请去看电影。身价太高，其实这个是不对。人家请你去看电影的时候，应该如果你觉得好看，你就应该要去。不要说哎呀，不能去，为什么？因为我今天在洗头，洗头这么重要，这个男生还真的相信了。啊，算了，今天头皮太多，不能看电影。其实如果你真的想看电影，又真的头皮多的不得了，多的不得了的时候，那最好的方法就是说，哎呀，抱歉，我今天已经约好非要洗头，下礼拜六可不可以？那个男生还是会昏倒，因为太胖了。你给了他一个肯定，他觉得答应他去看电影或者跳这项，不需要跟他讲说非要拒绝三次才能够升价。最后有一个机会，要去什么？好，好。我是想说那两个是性情真的。男的女的都是。然后感觉就是走到路上，然后心血很好，然后就这样子过去了。然后因为好奇心，然后是跑去追那个影子的，然后你想追到影子，哎，好奇再回去看看。然后那个女生那可能就是也是好玩吧，然后骗他一下，就说你后面有人哦，然后因为存在好玩而已吧。所以那你对这个。好玩的这个事情有什么感想？就是开心就好了。在，可能是他讲的话给我们一些启示哦。开头交男朋友、交女朋友，可能不要那么严肃吧，不要那么严重，不要那么认真，大家一起玩一玩，要不然就是完全拒绝，要不然就是。固定了，或者说一开始就昏了、迷了，不需要，但是就是这边也可以追一追，跑步，那边再跑回来，女孩子也可以这样，这又是另外一个角度，好，很好。还有同学要分享吗？好，没有的话，我要把这个时间交给 Wonderful 老师了。老师。对啊，那因为刚才讲到赞美人要真实嘛，对不对？那现在下午我们是要练习，对不对？今天有一个机会，有一个那个 Rama 同学来，就是一个典礼。Rama 同学，你发现群里就只有一个人，就是妈妈在现场。哦，就现场有这个机会哈、啊。那上了七节课，然后就到现在你刚讲的是跟爸爸的关系，对不对？还要来当大家的面，增加勇气，说你两颗心。谢谢宝泉来面前，跟大家在大家一起面前谈谈你对妈妈的感谢跟赞赏，那对不对？帮我加油！谢谢宝泉，他因为妈妈每次都有来参加的活动，非常在意哈。好像
就像我妈妈跟大家的妈妈是怎样的。啊，好嘞。那个他们关爱我的心是跟你们爸妈关爱你们是一样的。啊，就是说，可能就是你爸妈对你比较安心，然后我爸妈对我比较会多关心一点。来说你对妈妈最感谢的事。啊，就是说，就是说，常常做错事情，然后我妈她是会指导我，啊，不止从一方面去指导，她会从多方面这样子。虽然说那些话都是一直在讲，可是每讲一次就会有多一分的体会，然后我会了解到更多的那种事实，还有那种。就是社会上的一些层面。对，啊，是不是刚才有讲过说妈以前念你的时候你的反应是什么？啊，我被我妈念是还好，只觉得有点一直在讲。那现在是有些话是可以听进去的。好，所以最后想跟你妈妈说什么？你看一般讲话妈妈都流眼泪。哎，妈妈来这边一下，对呀，干妈妈。放，前面啊，对，关心妈的那个终于来出现了，对啊，你为什么这么感动啊，妈妈？我一直很容易感动，所以我都不太敢公开讲话，因为我很容易感动。Wonderful， 以及很多学长都很辛苦的这样带领孩子们。今天有这个机会来，也看到黑幼龙黑教授本尊，所以还是要非常感谢幸福，幸福有这样的机会给很多的孩子们。谢谢。教授照一张相，尽快到。
到前面来，我们等一下还要到操场，站一下，书不要带来了，我们因为抢时间，等一下我们要到外界的时候，那我们的话题呢，老师可以有回答吗？去训练的学生合照。再一次啊！
感谢黑友龙教授莅临新国高中。这个好，这个好，谢谢同学，谢谢。哦，好好好，真好真好，真好。谢谢。好，好，好，这样。我们这里会有一些像这里是会去，这会去，像会去，什么为什么有的右边不要走，走正道右边？哎，哎呀，好。谢谢。